为什么睡觉时会打呼？在这宁静的夜晚，花妈好不容易要睡着了，突然又传来了花爸的打呼声，这真的惹怒了花妈，让花妈快崩溃啦！打呼是常见的现象，你的亲友或枕边人是否也在长夜里打呼，让你难以忍受？或是当你睡到一半时，突然被那悦耳动听的打呼声吵醒呢？一项亚洲国家的研究报告发现，约有52%的人睡觉时会打呼，而男性打呼的几率比女性高。为什么我们会打呼呢？正常呼吸的时候，呼吸道是很宽阔的，但在平躺睡觉时，我们的软腭、舌頭、胃眼、和软组织就会过度放松，并自然的下垂，导致呼吸道不顺畅。呼吸时，空气就会撞击到软腭，产生震动，发出打呼声。哪些人比较容易打呼？一、过胖的人，过胖会让你的胃眼、舌头和软腭比较肥大，提高堵塞呼吸道的可能性。但这不代表瘦瘦的人就没有打呼问题哦，因此肥胖不是唯一的因素。二、常用嘴巴呼吸的人，当你用嘴巴呼吸，舌头和其他肌肉会往呼吸道移动，软腭也会垂向后方阻碍呼吸道，导致气流不顺而容易发出打呼声。三、长期饮酒或吃安眠药的人，长期饮酒或吃安眠药会使喉咙的肌肉在睡觉时失去张力，并变得松软，挡住呼吸道，造成打呼。也许我们都认为打呼不是什么大不了的疾病，反而觉得是睡得很香的现象，但事实上，它和高血压、糖尿病一样是慢性疾病。如果呼吸道长期被多余的脂肪或周围的肌肉结构下垂给挡住的话，会引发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也就是在睡眠中暂停呼吸。睡觉时吸不到气10秒以上，加上打呼打断睡眠，因此长期睡不饱、缺氧而精神不济，严重的话可能会因缺氧而猝死，心律不整，提高心脏病、中风、脑血管疾病3到4倍的几率。如何让自己不打呼？一、减重，最好也最不伤身的方法。二、选择侧睡，组织就不会因为重力的关系而塌陷到呼吸道上面。三、多运动来保持肌肉的张力和活力。四、使用正压呼吸器，灌注空气到呼吸道，撑开塌掉的呼吸道。如果改变生活形态还是无法改善打呼的问题，那就赶快让医生检查，并选择对的治疗方法吧。健康123，健康很简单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记得点赞还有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